买冰箱不是越大越好，别再花冤枉钱了。记住这8句口诀，保证你选冰箱不会踩雷。第一，买金属面板不买玻璃面板，冰箱选不对，家务就翻倍。金属面板美观耐脏，不容易留手印，卫生呢也更好打理。第二，买1级能效不买2级能效，1级能效更省电。冰箱呢作为居家必备24小时通电电器，如果节能问题被忽视，那等到看到电费账单后，等待你的只有无语泪千行了。第三，买嵌入式不买放入式，嵌入式冰箱可以有效利用房屋空间，收纳效率翻倍。放入式冰箱放进橱柜就会出现表面突出，冰箱门无法完全打开的情况。第四，买上下散热不买左右散热，上下散热能够效率更高，减少能耗，迅速完成制冷，而左右散热不但需要两边预留空间，也会产生卫生死角。第五，买单排抽不买双排抽，单排抽横距离大，有效容积更高，什么大葱大羊排通通直接往里放，再也没有空间的烦恼了。第六，买风冷不买直冷，直冷冰箱非常容易结霜，食物放不了多久就会冻坏。风冷呢，它不用手动除霜，可以让果蔬长期新鲜饱满。第七，买变频不买定频，变频冰箱节能省电，噪音小，使用寿命呢也会更长。第八，买双循环不买单循环，如果不想让海鲜水果串味，就选用双循环2格蒸发器，这样冷藏冷冻每个区室都有独立的制冷和控温，食物不串味，可以更好的锁住食物口感。如何选择冰箱，你学会了吗？记不住没关系，赶紧收藏起来吧，早晚用得上。